我是肺热咳嗽，我是肺寒咳嗽，我咳嗽起来又急又猛，白天晚上都停不下来，声音还嘶哑，像嗓子里有把火在烧，咳出的痰又黄又稠，粘在喉咙里很难咳干净，严重时还可能会带点血丝，还伴有全身燥热、流黄鼻涕、胸闷气喘，连小便都发黄，感觉整个人热气腾腾的。我咳得弱，咳嗽声低沉，感觉有气无力，一遇冷就咳得更厉害，咳出的痰是清晰的白痰，很容易咳出来。有时候还带点泡沫，还伴有全身怕冷、怕风、流清鼻涕，浑身酸痛乏力，甚至胃里都觉得凉飕飕的。我多是风热邪气钻进肺里，或是吃多了辛辣油炸的食物，肺里积热了。调理参考清热化痰类的中成药，比如吉之糖浆、牛黄蛇胆汤贝叶。日常可多喝梨汤，吃凉拌黄瓜，帮肺降降火。我多是风寒感冒没有好利索，或是贪凉喝冰饮、吹空调，让寒邪或寒湿囤在肺里了。调理参考温肺散寒类的中成药，比如通宣理肺丸、小青龙颗粒。日常喝生姜红枣茶，吃烤橘子，帮肺驱寒。